soul has gone underground. Got me heading up there. 大学生了没？台湾是大学，大学在什么？我要完美肌肤。好，不是只有女生，男生也希望自己皮肤很好，对不对？而且以前只顾脸部，现在比如说身上啊、背后啦、什么都要，对不对？耳朵里面也有人去注意，真的。我那天去逛街，发现日本人现在还卖那个耳朵里面用的化妆水。真的假的？因为这也会是你的形象之一嘛。有时候女生走在你侧边，一个耳屎，脏脏的，对啊，对不对？所以今天其实我们要从脸开始。其实女性的问题真的很多，又要美白，又要防晒，毛孔会不会粗大？然后呢，这个春夏是不是不一样，跟秋冬的保养品？那尤其呢，九成三的职场女性，她们呢平均每个月哦，花5778块在保养用品上，这么多，算少的喽。哎，有时候你一整组买回家都要上万了嘛，真的，对不对？而且其实我觉得化妆品业者真的很厉害啦。有时候我明明已经有一套了，照理说你这个夏天应该够用，是。可是你就是会经过不同的专柜，就会看到觉得还是也很好看。哎，对呀，那这个哎好用好用好用哎，然后你知道柜姐真的很厉害，对，你就跟她这样骂姐老半天，你就会突然就失了魂，然后丢50000块给她，就带着一堆东西回家。对呀，就是你高人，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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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朋友啊，我朋友。对，今天好好聊聊，我们要怎么样保。保养皮肤哈，是，所以我们今天呢，既然聊的如何保养皮肤呢，请来这两位一定要听他们意见哦。首先欢迎到的是我们这个皮肤科医师邱君堂医师，欢迎，欢迎医师，笑脸好，笑脸皮肤超好的，对，这么年轻，医师请问一下，就说你到底几岁啊？我33啊。你可以混在我们大学生里面做，对啊，可以坐在大熊旁边。那你有平日的保养，你都擦什么啊？平常其实最基础的保养比较重要啦，当然一定会趁着地利之便在诊所做一些简单的保养，像是一些麻醉类似的，像是什么 A 酸。果酸焕肤啦，像这些简单的保养，然后美白导入等等，这些是比较常会做的一些治疗。皮肤真的好又亮啊！你没有上妆吧？有妆吗？没有没有，没有妆，素颜呢？真的假的？我检查 ，OK OK， 检查检查，我是一个白色的手卡。还是白色的？真的没有哎，我不相信，你用口水吐看看，不用啦。医生疯掉了，真的。不过医生还是想请问一下，就是说我们一般这个大学生啊，他们比较常去诊所找你看的问题都是哪一些呢？像夏天这个时候的大家最常碰到的困扰还是属于毛孔出油还有暗沉的问题，大概是以这三方面的问题是比较在夏天最常见的。夏天，你看看，了解了解，你要教我们一下啦。接下来第二位欢迎到的是我们的好朋友旭宝喽。学姐，真的哇，不得了，现在是艺人了耶！对啊，对啊，而且迅猛龙也陆续拍了好多支广告。哦，对啊，对啊，是有那个电信业的广告哦，就在某个大学嘛，那个看板后来被大家讨论在师大附近，广告该不该进校园，对不对？哈，造成一个对不对？你本身皮肤就很好吧？本身皮肤就还不错，只不过夏天的时候还是要注意一些，就是温和去角质的部分哦。它可以就是让脸会比较明亮哦。那坐在那里跟坐在那里有什么不一样？对，就觉得很熟悉的地方，可是就觉得好像又有点不太一样哦。对啊，就忽然很想念，就是小白，就觉得我们距离好遥远哦。还好啦，大概6步而已。对啊，下就到了，不用坐车啦。哎，好。不过今天呢，既然两位啊都来到我们现场了，我们要问问看大学生啊，请问一下你们在夏天呢，通常会遇到什么样皮肤的问题？有没有？英英。晒伤，我觉得夏天的时候，因为大家都很喜欢去海边，然后导致脸上就是 T 字部位就很容易就是晒伤，就是鼻头这种就不知道该怎么处理。看来只有戴那个科学小飞侠的帽子，有没有？现在不是很多阿姨都会这样戴那个骑脚踏车的时候这样，啊对对，整个罩住，对对对对，或许可以。Q 妹。对，就是因为高雄就很热啊，然后其实没有特地要出去，你可能出外，可能大概我们像有时候拉拉队表演，可能大概半小时在外面，你回家的时候你这边已经红掉了。
就整个就很容易就，然后隔天就超黑超黑，就很脏的感觉，对，就感觉整个很脏，肿了，对不对？温温。像我就是混合肌啊，然后晚上就是擦乳液的时候，然后就会太油，然后白天一早醒来，然后又就是整个很干，干到脱皮。但小心这个是，我夏天就会老疼，因为我就是很恶心，这是羞羞病吧？没有，因为我很容易流汗，哪里流啊？脸会流汗，然后跟流油，然后我有时候刚洗完油，就刚洗完脸，我走出来，我朋友说你刚才怎么了？就是那我大概洗完脸不到一分钟，脸就马上又油。洗有面子都要贴两张，好油、哦，就是、很严重。啊、这点这算特例啦。那请问一下，邱医师要怎么解决？有这种肤质的人，对，是大部分会有流汗过度，其实都会跟体质比较有关系，甚至还会有手汗、腋下出汗等等的情形。那像这样的情况，会比较建议就是说，出门但吸有面子跟毛巾是必备的。另外会一天差不多用一包啦。嗯，哎呦，哇，对，干脆尿布贴在脸上。那另外比较会建议，像有这样的情况，是因为有可能工作的环境或者上班的环或者是念书的环境地方比较闷热，那会比较建议多带一套衣服到学校去。当午饭完之后，可以建议拿干净的毛巾全身擦拭完，我们再换一套新的衣服。哇，这跟我们三岁的小孩差不多哎。对，我们出去也是要多带一套衣服，然后用毛巾把汗擦掉再换呢、啊，好不好？小心自己多备啊。还、嗯、哎，这个病毒鞋的痘痘，这个是啊。对啊，就是一到夏天，就是我反而是会太干燥引起痘痘。因为我去给那个美容师看，他说我皮肤是因为太干燥引起痘痘的。但是我们这个大学生里面呢，有些同学呢，比如说像小新，他是会老疼的，对不对？但是也有这个天生丽质的嘛，对不对？请问一下大学生，你们是本来皮肤就好，还是靠后天保养的呢？大卫，我是靠后天保养。我曾经在国中的时候，整脸长满痘痘，然后我都长在就是鼻，哇、哦，因为我那时候很黑，鼻孔下面，鼻孔下面长满全部都是痘痘，然后长到鼻孔里面去吗？我不知道，鼻孔有没有？有时候在洞口会长一两，好多有，有没有？我没看过，哎，谁要帮我看？没，然后我那时候背也会，可是现在好很多。然后就那时候我觉得青春期啦，对，然后压可能考试压力大，然后也。不知道怎么保养皮肤，然后就那时候变那样子。那那时候你都挤吗？硬挤这样？没有，我知道不能挤，可是我也不知道怎么处理，所以突然就让它在那里。就是一两个月之后越来越严重的时候，我妈又看到，她就开始炖中药啊，有的没的。然后后来我就知道，就有去看医生，然后医生有教我说如何就是保养，然后做，然后就是要一定要洗脸嘛，一定要的。你那时候不洗是不是？尤其这一块不洗。洗的时候不知道要怎么洗，有那种就是特别洗法，然后洗哪个部位，然后热水冷水洗也有关系，有时候。那时候我记得医生说什么不一定要用什么热很太烫的水洗，不可以，对对对，以前都不知道，然后洗澡的时候直接洗一洗就太烫，然后就很多，然后所以光是这些步骤改正之后，你的皮肤就好了，痘子就不见了。慢，没有很快，就慢慢慢慢，然后还开始用擦，睡前会擦乳液，早上起来会擦什么，然后出去。就是会擦一些保养品。哎，你们家人很能忍呢。如果我有一个这样的儿子，我每天帮他挤，多好玩呐！挤完会看到脓啊，脓头，然后你就会想去把它弄破。可挤完就会有那个疤痕很多啊。哦，那没关系，反正男生有疤还好了。是不是邱医师到底能不能挤痘子？